大家好，我是莫克生，我今天从大九湖启程去峨眉山。一开始以为全是羊，弄了半天那个白的是猪啊，那边黄的黑的那是羊。猪也吃草吗？哦，猪草。对，那边那条路就是去景区的，咱们这条路呢是往个巫山走的。我早上坐大巴车走去的景区，然后出来以后啊，一导航去峨眉山，他又让我走这条路，但是呢那景区是不能去，然后进来以后还要交那个啥了，进来以后交100块钱押金啊，应该到出口再退给你，上面写了时间，我估计是有时间限制的啊，所以说你也可以啊，开车过去兜那么一小圈儿，但是到门口我估计你进不去，门口只让那个啥呢，只让那个景区的车进去，所以说这个办法不行啊，它有好几个措施管着你的。走了，我们现在走的这条线是大九湖的另一侧，沿途一至六号湖啊都可以看得到，但是距离稍微远一些，从这就可以去巫山了。边还有这个，看见了没有？这不知道是干啥的，这是个战车模型吧，也不是正儿八经的战车啊，可能是有人在这私人搞啊。不远啊，咱们又出来了，出来以后啊，这个口子是有两道门，但是这个两道门啊离景区很近了，是重庆五里坡自然保护区。你看看我走巫山是对的，很好啊。它这里有一个观景大平台啊，可以欣赏一下这些山色，马上说住宿也可以，我下次再路过这儿我就知道了，这里面可以住宿啊，今天不住了，时间还早赶路。这风光，绵绵的大山，这个五里坡国家自然保护区还真是不错，它关键也是到处可以停车，这个地方是好啊，但是这个路经常有落石塌方，哎呀估计还得等一会儿，欣赏欣赏山色风景吧。这里还有一个观景台客栈，有意思吧，啊好歹通了，可以走了。哇，这山上这个油菜花真好看，一层一层。这个地方叫道中坪啊，也属于巫山县的。大峡谷，过了巫山县道中坪，当阳大峡谷。今天晚上就住这儿了，这上面是个悬崖。这个公厕是24小时的啊，虽然没人值守，但是它有水。今天晚上我住的地方外边有路灯啊，很好啊。厕所是没电啊，得用手电筒啊，自己用手电筒就可以。但是现在晚上10点多啊，我可以在这里散散步啊，听听这个外边的这个溪流涛声，而且这周围就我自己一个人，很有意思。今天晚上是个半月，镜头里看不清楚，我这边看得非常清楚，它和山色相映成辉。好了，上车吧。这就是调子洞景区，感觉这个风光也是无限，出去巫山不是云，这还真不是盖的。
过了前面那个大峡谷，在一个叫文溪的乡镇中石油补点水。我要洗衣服了。这五袋还少一袋，我哪放呢？看看这里的菜市场都有什么菜，其实也都差不多和平常别的地方。今天中午洗衣服做饭，昨天晚上就在文峰住的。来个小的啊，好的，有一个天吗？啊，可以可以，这个可以。一般你们当地的都怎么吃这个鱼啊？煮，就是炖啊。煮，煮啊。哎。啊，南方还是好，这个收拾鱼收拾的真干净。哎。啊，比北方收拾干净多了。啊。北方不管这个。啊。不去了。粑粑。粑粑。洋芋粑粑，我们还有。啊，怎么吃了这个东西啊？真热的就可以吃。蒸肉就可以吃啊？怎么卖来着？10块钱一斤。叫什么？包谷粑粑。包谷粑粑，别管它什么粑粑了，我一样来了五个，10几块钱啊！大家知道这是干什么用的吗？这是糯米，这个包馄饨用的。我也第一次见着。从文峰乡镇出来，经过无锡大峡谷，我一开始没看懂这是干什么用的啊？水还人工的分流了。关键又不像灌溉用的，那个取水我知道了，是用那个田坝电站用的，啊，你看了吗？那个口子，那个水下来，这水流量又大了。这河水到了这下游，一下子就宽广起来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好宽啊，真漂亮。不过这条路上在修路，一直没有找到合适的停车位。重庆的巫山巫峡这两个地方都是山多平地少啊，很少有空地，而且全部是人。今天该用发电机给他们充充电了，就是这样子。一边用洗衣机洗衣服，一边这个做饭，然后给电池充电。今天的噪音可够大的啊，发电机和洗衣机都有噪音。今天这个驻车地啊，也不能叫驻车地啊，我中午吃饭找了很长时间，这个四川这个地方就是这样子，全都是山，而且是到处都是人，你要找一个空地啊是真是不容易。还不错，选了好几个地方不理想，我又走了。这个地方挺不错的，它是一个原先开发的景区，但是没有开发完，就是半途而废了。倒不错啊，我们从这里充充电，然后我不支帐篷了。太阳虽然挺大，但是好像不是那么太热啊。这个天风是凉的嘛。这地方有温泉，所以说有人来过来开发啊。然后这还有一排这个工人，那个建筑工人住的房子啊。这是卫生间，卫生间还有水。然后昨天还有网友质疑我啊，就说你在户外使用发电机不扰民吗？我就说，基本上要么是没出来自驾游过的，或者是自驾游啊经验不是很丰富，才会觉得这个发电机会扰民。看看我们离那个老百姓有多远，而且周围也没人，知道吧？一个是距离远，再一个也没人。所以说像这种情况，不管白天黑天，就我们自己的情况下，你说说，这时候你可以敞开用发电机，是吧？你当然说你要人多，非要跑别人家那个窗户底下，你再用发电机，那100%扰民，是不是？你不要去那种地方啊！中国这么大的地方，你不要去别人家，去别人家干啥呀？是不是？然后这个网友给我列了4条啊，还有一个就是油桶不好加油。我其实前两天刚拍了这个视频，他可能没看啊。油桶是可以加油的，但是有些地区是不可以加啊，大部分地区都可以加，包括发电机都没问题。然后这东西啊，放在车上啊，基本上没什么味道，
我是一点味儿都没有。有人说可能有点味儿，但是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闹的。反正我这个是没有什么味道。因为你出来自驾游啊，你没有发电机的话，你解决不了这个电的问题。解决不了电的问题啊，你过的生活呢就是质量比较差一些。说实话啊，因为我们用电用习惯了，不是说它不能过啊，你怎么都能过啊。你没电，你什么样的情况下人都能活着，但是活着以后的这个舒适程度啊，这个自如程度啊，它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，不要想东想西啊，发电机加锂电池这就是王道，说过很多次了啊。还是有很多网友在这个私信或者是直接给我留言，不断的给我重复这个问题，啊，反驳我。其实我还没必要给你们解释那么多。喜欢听的，能听进去的，能理解的，那最好。如果你不理解，你就想用火，就想用其他方式也可以，那就个人看个人喜好，这是不是？反正我个人用这个电，我觉得是这样是最好最理想的。开锅喽，再炖一会儿就好喽。好了。饭菜可以了，然后一边吃着饭一边洗。尝尝他这个鱼怎么样？也不错，说实话，这味道啊。其实不次于我在那个青龙架吃的冷水鱼的感觉，差不多味道。这条鱼才18，买了两根黄瓜子，6块钱。买了他那个洋芋粑粑，6块钱，不如吃鱼黄了。有两个当地的老汉搞的炭，不过这个肉质啊比那个稍微差一些，味道不一样。好了，我的电池基本上充好了，饭也吃完了，光剩下洗衣服了。自驾游应该说是洗衣服是最耗费时间的，每次都好几个小时。那么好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再见。